梦见大蛇。梦见大蛇咬伤或者吃了敌人，可能预示着有一位前世的人帮助你除去敌人，但同时也暗示了他们可能两败俱伤。如果梦见自己打死了一条大蛇，可能预示了你不畏惧权势，不怕得罪达官贵人，勇于发表自己的意见。如果未婚的女人梦见大蛇缠绕着自己，代表着你近段时间被别人侵犯过，或者被别人性骚扰，所以要多加注意自己的人身安全。如果梦见大蛇钻进洞里，请务必留意自己家里的钱财，因为可能有小偷去你家。